战，用鲜乳纸盒做卡皮巴拉弹跳烤面包机。这次使用的基底材料是来自益美的全植物纸盒鲜乳，它是亚洲第一款使用全植物制成的鲜乳纸盒，是我看过最适合2次利用与创作，也最落实环保理念的高品质鲜乳了。目前在各大卖场以及全国的益美门市都可以买到。另外，益美还举办了2项环保大赏的有奖活动，只要用益美1750全植物纸盒完成作品后投稿参加，就有机会获得 AI 笔电及多个200到500元的全家礼物卡哦。爱地球的你千万不要错过，赶快去了解产品及活动资讯吧。